大家好，风寒感冒就是恶寒跟发热同时并存，浑身疼，关节也疼，流清鼻涕，恶寒重，发热轻。感冒刚起来，就默念650、80、20，蒙着背，喝热水或者喝姜汤水，你就猛念这个卦象，让身体呢发热发汗，就把这个，因为这个时候呢寒气还在你的体表，在你的膀胱经还有肺经上，你就尽量的把它赶出体外，免得就是往身体里边发展。这个一般情况下，这用个2到3天就要换数，就换成20、60、50、80。这样的话，有可能就是寒邪已经都排出体外了，就避免了发烧。要是嗓子疼，那就你马上要念200050。如果嗓子疼呢，很快发展到了咳嗽，而且当你发现我这个视频的时候，你已经咳嗽了2天3天，已经发展到了嗓子下边的气管里边了。这个时候你要默念820、650、070。如果要是发烧，烧得挺高，你就默念00200、0500、080。总而言之呢，这几个数也不要规定死了哪天用哪个，你随时根据自己身体的情况，自己呢灵活的调节着用。就是一旦感觉嗓子不舒服了，你都赶紧的用嗓子的；一旦感觉发烧起来了，就赶紧用发烧的。也有可能就是说你还没烧起来，浑身比较冷，或者是说有一点低烧的时候，你就开始用发烧的这个数。这样基本上你的浑身疼就会恢复的很快，就是把这个恶寒给它排出去以后，身体就恢复的很快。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就是要注意发烧的时候，只要不危及生命，不要打退烧针，因为那是身体在排毒。多喝水，多休息，然后呢多吃点多喝点果汁或者是维 C。 咳嗽呢也是在身体排毒，它在排肺里边的毒，所以我们尽量的不要人为的去止咳，只要它不危及生命，你就不要吃什么止咳的药。可以适当的吃一点维生素 E， 多喝水，多休息。咳出来的痰呢要吐出去，就是不要再咽回肚子里边。因为我们感冒并不可怕，感冒就是身体在排毒。